怎样姐？教了你还是不会，不要买给你用了，教来教去都不会的，安哲丽。爸爸，我不来了。爸爸，我不来了。 哎呦妈，你又忘记包尿布了。跟你讲过很多次要包尿布，你就是不可以喝醉一下。你给我们很多麻烦的，懂吗？做工一整天辛苦，回来还要帮你骂小便。 这套沙发很贵的啦，我看你啊，以后不要来这边坐了。 走路的花园，那片花，娃娃哭着叫妈妈，树上的小猫小哈哈。你以后长大要不要养我啊？ 你再是这样的话，我就送你去老人院。你别生气，我只是忍不住而已。你小时候，你时常大便在裤子。爸爸，你敢自己大便在裤子，我就送你去老人院。
我去端茶，自己洗干净。他那很臭的，懂不懂？啊？好凉，好凉，快过来，过来，衣服没有用的，想要不要养我？要不要？你要不要养我的？要不要赚钱养我的？讲真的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要不要？要疼我吗？要吗？要啊。叫卖